果怎么说啊？ Apple。 香蕉。 Banana。 梨。 Pear。 狗狗。 Dog。 猫猫。喵。你给我站住，瓜子脸。你说谁呢？说你呢，大长腿。你再说一遍。哎，老婆。你给我200块钱呗，我找兄弟喝酒去。还好意思说，天天喝酒，不给。怎么了，大长脸？你说谁大长脸？怎么了，瓜子腿？你怎么说话呢？不是你，啊，你不要以为你没有腰，我就怕你啊！不是，等一下，谁没有腰？谁没有腰了？谁没有腰了？Ready for the bass to drop. I need to come to the moon. Like a voice telling you.倒一杯相思喝，倘若这回忆还剩曾经执着，心只念你一个，那我可能是多情了。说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找一个温暖的角落，我希望在你的甜美里像一个融化的糖果，希望在你眼里像星星在夜色里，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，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。喂，哥，在干嘛呢？听歌啊。哦，叫歌谁唱的？500。500吗？不应该是刘德华唱的吗？是500啊。确定？确定啊。哦，是500哦。那借我那500块钱，可以。哦，对啊。谢谢啊。澳洲鲍鱼4只。对不起，没有。算了算了，你别点那么贵，你往下来。4斤的龙虾1只。对不起，没那么大的。有多大的？有一。高升级，你最近小姐又下降了，是不是打游戏啊？没有啊，跟你说过游戏什么的我从来不玩呢。那我又来考考你。来吧，随便考。你是无双象虫水镜龙角龙归来大吉大力一碗没水过回首好。喂，还抽不抽啊？不抽了不抽了不抽了。你不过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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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老公，我们别吃了，我们走吧。怎么了？脚麻吗？啊脚麻吗？宝贝儿，这外面人多啊。那最后一次了啊。麻吧。
哎，老婆，外边下雨呢，你把门口那伞拿上。行，你真好，老公。那你呢？我一会儿我打车。同学你好，请问你觉得100斤的铁和100斤的女人哪个重？100斤的女人会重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她肯定会谎报体重啊。水果老白雪白味。吃完赶紧去干活，看什么看？没人干活多，就可以吃大餐。你走路不喜欢看，我照样不把你放弃。打电话给我男朋友，打给第几个？我的肚子好饿，可是我还要减肥。我的肚子好饿，可如何能选择忘记？忘记每一段过去，你的话语太伤心，一点也没有余地。可我没酒了，怎么给你帮我打辆车？有事吗？走吧，走。哎，这边啊，不是打车，不这边吗？这边啊。啊？叫这辆车，要不因为他刚叫我的声音，我也不会来抢。打了。哥，你对我太好了，你带我来做美甲。咋事儿？这送你中秋节礼物，太感动了！真没想到你居然送我中秋节礼物。美甲师不要按我们计划调查指甲了，好，给咱做。哎，哥，别吃。你其实是老鼠。喂，大嫂吗？别对小鱼下手了。把浪哥的耳机放了。今晚吗？我真的管他不要了。这你车呀，咱们俩车一样，不好意思，我搞错了。那谢谢你帮我擦车喽。能帮这么漂亮的小姐姐擦车是我的荣幸。不过呀，咱这车哪儿都好，就是有 bug。我怎么不知道？什么呀？实在不好意思，我朋友这边有急事找我。要不咱先加个微信，慢慢聊。那行，你扫我。我叫宛如，我叫大宝，那我也走了，回头咱们慢慢聊。嗯。中了女神笔仙，这没白擦。老婆，我是不是史上最体贴的老公？你没事儿站史上干什么？
请进。老板，我能不能借你电脑用一下？我的电脑坏了，我客户等着我发一份文件给他。啊，拿去用吧。老板，密码是什么？密码是你生日。嘿、我正在看着你，看着你目不转睛，你丢的爱等待着怎么办？需要加年月份吗？不用，全拼。那以你是恩生日益日。站住！你给我过来！怎么了哥？你去哪里了？我刚放学啊。你还撒谎你！我都在你高中门口等了你个多小时，怎么没看见你人啊？是不是也逃学了？我都读大学了哥。读大学了？嗯。什么时候的事？我都读大三了。都大三了，哪个去做作业？哎，宝贝儿，前面有一家西餐厅，那家不错。那。你跟你前女友去过吗？他家牛眼肉特别好吃。那不去了。前面还有家电影院，要不咱们去看电影？那你跟你前女友也去看过吗？去过一次。不看。我的生日礼物呢？上次逛街我不是说看好了香奈儿的套装吗？你就送我那个吧。可是那家店我跟我前女友。那买这个 LV 的包吧。这个牌子的包我也给我前女友买。那我生日过不过了？生日我也过。不过了是吧？分手。哎，分手我也跟我前女友分过，不能再分了。哎呦，嫂子一直就那脾气，我跟你说，不是一天两天了。哎，算了，又算了。Gucci Gucci Prada Prada Gucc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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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ucci Prada Prada。哎，美女，加个微信呗。哎，别着急走啊，加一个呗。我就说你个小姑娘，你干点什么不好去人家勾引男朋友？对，媳妇儿，就是他勾引我，什么都没干就在这站着，就过来要我微信。你瞎我不怪你，像我这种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人，我说了你也未必能听得懂。还有你。你俩真是一个品种，怪不得能凑到一起。我是你永远也得不到的爸爸。我最近别这么嚣张。你好，我是做街头采访的，可以问你一个小问题。啊，问吧。请问哪是情侣？我问他是朋友。那请问你找男朋友有什么标准吗？能带我吃饭就行了。想大声告诉你，我为你着迷。今天减肥不吃肉，今天减肥不吃肉。Gucci Gucci Pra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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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wing 하는 내 엉덩이 밤새 너를 춤추게 하는 건 좋지 Hey 누벼 발레 Baby